時能驅走黑暗。每次要放棄都不敢意外，他看見每個問題像競賽，答錯了變了罪人就似乞丐，還問我怎悔改？切記要勇氣先可跨障礙，跌跌碰碰滿路途像灌溉，尊重要確信面前上帝的愛，能讓你心放開，懷裏是愛。迷途遇上有原因，腳步總是難行，重拾自信要誠懇去面對，用決心學習跌倒過程，流淚亦發奮，在那天落魄失意時能驅走黑暗。探索世界新挑戰覓到所愛，要有個聲將一切痛苦拋開，荊棘的傷口深切的記載，來日定會證明仍然是喝彩。無論是哪個原因，我要闊步前行，憑着熱血那誠心，要突破和滿分，用熱切的眼神來回望腳印，到最終學到真與誠，人生中解困。用熱切的眼神來回望腳印，到最終學到真與誠，人生中解困。隨